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仔日要来甲大家做伙来研究这首歌呢，是杨泽演唱的《雨止雨伞》抓雨伞这作词甲作曲呢，哇，是好棒棒的史国仁老师这是一首降 A 调4拍子的歌曲来也速度呢1分钟62拍。首先来给大家介绍一个歌词啦雨冷风寒，我徛伫遮，你做你行，无回头看。无情话遐尼长，同学问我讲遐尼长是什么意思了咱有感觉无那个竹子或者是木板，如果修的不够光滑你用手去摸它滑动这样的叫擦到叫穿到咱若讲咱台鱼我们杀鱼的时候被鱼鳞刺到，我们说那个鱼鳍刺到，我们说叫擦到若是对木板跟竹子，我们通常说叫穿到叫穿，就是不平滑你被它刺到那这是什么？就是讲话太刺啦这年轻人讲话太刺，或者是说讲话太辣我们常常这样形容。无情话遐尼长那么长那么长遐尼长，讲你心无伫遮，叫我放手就好啦，毋免讲啥。你将爱情当作旧衫，全部送害我你要送害我，还是要送幸我拢可以全部送害我，或者是送幸我都可以，叫我用一生来担，枉费我将你当作我的性命。原来咱的情亲像抓雨伞，牵袂牢三滴泪就破对伊一半这个对呢，这两三有3个音还跨一个小节线，到这里还有半拍请要注意。好，圈起来的呢，牵免讲啥，这是闭口音，这是促音，心嘛是闭口音。好，来，我们从头来唱。嗦，看第一个音嗦在哪里？嗦嗦嗦嗦嗦，一嗦啦嗦咪嗦二，咪瑞咪嗦啦二同学贡献没？太低啦太低了，我升一个 key 好吗？嗦嗦啦嗦咪嗦二，咪瑞咪嗦啦，有没有好一点？有来碰到低音的地方怎么办？核心要 hold 住核心要 hold 住这个抬头挺胸缩小腹那这个声音，这个下巴稍微往上抬这个瑞就下去了雨冷风寒，嗦啦嗦咪嗦二，咪瑞咪嗦啦二啦啦嗦啦哆二，嗦咪咪咪嗦咪瑞，嗦啦嗦咪嗦二，咪瑞咪嗦啦二，啦啦嗦啦哆二，嗦咪咪咪嗦咪瑞雨冷风寒，我徛伫遮，你做你行，无回头看。哆瑞咪嗦嗦咪嗦，咪咪瑞瑞，哆瑞哆嗦啦。哆瑞咪嗦嗦咪嗦，咪咪瑞瑞，哆瑞哆嗦啦。无情话遐尼长，讲你心无伫遮，心要闭口，要记得。无情话遐尼长，讲你心无伫遮来叫我来。啦啦嗦嗦嗦咪嗦咪瑞，哆瑞咪咪瑞哆二三，来啦啦嗦嗦嗦咪嗦咪瑞，哆瑞咪咪瑞哆二三四，一只呢放手有就好，放手有就好，放手有就好这个呢放手拖一下下，然后有叫来1
二三。叫我放手有着好路，毋免讲啥，搁一摆来。叫我放手有着好路，毋免讲啥，一摆搁一摆。叫我放手有着好路，毋免讲啥，三四。好，唱到这里，主歌唱完了，来，我们介绍副歌。前半拍要休息，前半拍要休息，前半拍要休息。哎呀，很重要，要说3次哈，3个前半拍都要休息哈。来，啦啦啦，嗦啦哆瑞哆啦嗦，哆哆瑞哆瑞嗦咪，搁一摆来，啦啦啦，嗦啦哆瑞哆啦嗦。哆哆瑞哆瑞嗦咪，搁一摆，啦啦啦，嗦啦哆瑞哆啦嗦，哆哆瑞哆瑞嗦咪。你将爱情当作旧衫，全部送还我。你将爱情当作旧衫，全部送还我。同学对我摇摇头了哈，说我不公平啦，我拢还我，拢无害我，好来，咱还一个来。你将爱情当作旧衫，全部伤害我。这下有害了吧？来，继续一样，前半拍要休息哈。叫我用，来，谱还没唱来。嗦嗦嗦。拉嗦咪嗦，拉嗦咪嗦，拉嗦咪嗦，拉嗦很密啊，嗦拉长，然后唱咪，嗦嗦嗦，拉嗦咪嗦，叫我用一生来打。2、3、4，再一次，叫我用一生来打。2、3、4。咪咪咪嗦嗦拉嗦咪瑞，哆咪瑞哆嗦拉2。咪咪咪嗦哆拉嗦咪瑞，哆咪瑞哆嗦拉。这个不止半拍哦，还有附点，所以要更这个 on 要更短哦哈，所以这个要更长，零休息要更长哦。咪咪咪嗦嗦拉嗦咪瑞。哆咪瑞哆嗦啦，枉费我将你当作我的性命，枉费我将你当作我的性命，枉费我将你当作我的性命。咪咪嗦咪嗦啦，啦哆哆瑞哆啦嗦，咪咪嗦咪嗦啦，啦哆哆瑞哆啦嗦，咪咪嗦咪嗦啦，啦哆哆瑞哆啦嗦。原来咱的情，亲像纸雨伞。原来咱的情，亲像纸雨伞，搁一摆来。原来咱的情，亲像纸雨伞。咪咪嗦啦嗦嗦，咪嗦咪瑞，哆咪咪瑞哆哆。咪咪嗦啦嗦嗦，咪嗦咪瑞，哆咪咪瑞哆哆。咪咪嗦啦嗦嗦，咪嗦咪瑞，哆咪咪瑞哆哆。咪咪瑞啊，咪啊，这个咪咪瑞哆啊，这个对啊，对半这个对有3个音，这里还有半拍哦。好，我们从前面来，直接接着看尾调哈，来。原来咱的情，亲像纸雨伞，扛袂掉三滴泪，着破对半。搁按原来。原来咱的情，亲像纸雨伞，扛袂掉三滴泪，着破对半。
副歌也介绍完了，我们把副歌连起来，然后再来从头唱哦。好，来，你将爱情当作旧衫，啦啦啦啦嗦啦哆瑞哆啦嗦，有没有？还记得吗？你将爱情当作旧衫，全部送幸我，叫我用一生来打散丝。枉费我将你当作我的生命，原来咱的情亲像纸雨伞，牵袂掉三滴泪，就破对半。好，我们现在唱的是第一遍，怎么样？从雨冷风寒唱到破对半，好，间奏。间奏再来呢，唱第二遍，雨冷风寒又搁唱到破对半，然后呢，马上你将爱情又唱到破对半。好，这首歌唱了多少？2遍半啊，2遍半。好，现在第一遍唱完了，我们来唱第二遍。第二遍从哪里？雨冷风寒，然后要接这个后面的半段哦。来，雨冷风寒。我徛伫遮，你做你行，无我头看，无情话遐尼惨，讲你心无伫遮，叫我放手有着好路，毋免讲声二三节副歌。你将爱情当作旧衫，全部送幸我，叫我用一生来打二三四。枉费我将你当作我的生命，原来咱的情亲像纸雨伞，牵袂掉三滴泪，就破对半。你将爱情当作旧衫，全部送幸我，叫我用一生来打。枉费我将你当作我的生命，原来咱的情亲像纸雨伞，牵袂掉三滴泪，就破对半。好，这首歌呢就给大家介绍完了哈。来，同学还有其他的问题吗？我们需要哪一句要多练习的吗？啊？哦，他说枉费我啦，这2行能不能再来一次？行啦，当然行啦，我们不熟的地方就多唱嘛，对不对？枉费我将你当作啊，不对，咪嗦嗦啦嗦咪瑞，哆咪瑞哆嗦啦，来。咪嗦嗦啦嗦咪瑞，哆咪瑞哆嗦啦。来，再来一次。咪嗦嗦啦嗦咪瑞，哆咪瑞哆嗦啦。枉费我将你当作我的生命，原来咱的情亲像纸雨伞，牵袂掉三滴泪，就破对半。接副歌。你将爱情当作旧衫，全部送幸我，叫我用一生来打二三四。枉费我将你当作我的生命，原来咱的情亲像纸雨伞，牵袂掉三滴泪，就破对半。
哦，同学在这个地方举手啦，是看不掉，这里要再唱吗？是哦，咪咪嗦嗦啦，咪咪嗦啦嗦嗦，咪嗦咪瑞，咪咪嗦啦嗦嗦，咪嗦咪瑞，看袂掉三滴泪，看袂掉三滴泪，搁一摆，看袂掉三滴泪，就破对半。好，这首歌很好听哈，简短好唱哈。好，这首歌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啊。如果您喜欢岳云爱唱歌教唱的介绍的推荐的这些歌曲，欢迎到 YouTube 频道来订阅、按赞，并用力的帮岳云来分享，记得打开铃铛哦。好，我们下次再见，拜拜。